这里基于那个邮箱这个自动开单，基于警报邮箱自动开单啊，我们这边有3个地址，第一个就是发送的，比如说这是我个人或者是那个系统的一个警报的一个地址。第二个呢是一个周转的一个邮箱，相当于这个中继，比如这个是最终的 ITSM 服务台的基于 API 接口就是这个对接的一个邮箱，跟另外的。那我们的逻辑就是当系统有警报的时候，它会自动发送一个邮件，这个邮件不是直接发给这个 ITSM 服务台的，它是经过一个周转邮箱。周转邮箱过程当中可以做一些策略所以呢这个是3位一体，会最终实现一个邮件警报的一个自动开单的方式。我们可以看一下啊，首先先发送一个邮件，这个邮件呢是发送到这个中继邮箱，这个 ioitf.com， 然后你可以看啊03。发送这个邮箱，它应该是先到 IOA 这里，以后 IOA 再转发到这个 ITSM 的这个 API 接口的邮箱。我们可以看一下啊。这个邮箱也可以看到一个03，这个是已经是转发过去，这个是已经已读嘛，这个做的一个策略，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 IOA 的一个转发的一个策略。这策略当就是什么时候什么这个发送邮件地址是什么的一个这个警报，以后它会这个自动转发这个 ITSM 的这个邮件地址，以后再贴个标签，就是方便这个中继邮件中继邮箱我们可以方便的一个查询。当然我们也可以做其他的一些规则了，比如做一个关键字。所以这个邮箱我们就是刚才从我个人邮箱发过来的，它已经是一个自动转发过去，同时已读这边是有个已经贴了个标签，也就是通过这个搜索可以把这个警报给搜，这个现在应该可以看到这个自动生成的户口公单03看到吧？我03已经生成了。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从系统的接单，然后变成一个按键时间也好，变成一个普通时间也好，这个可以选择。然后最终做完，这是关闭它的信息。你看这个信息跟这个邮件里面放的信息是一样的。哎，高波 AD 是一样的。19，你好 AD OK，AD 我看到你上次已经就是